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1月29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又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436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542天。前线总共发生103次战斗，其中33次在波克罗夫斯克方向。乌军总司令希尔斯基表示，战况继续激烈，俄军持续对波克罗夫斯克和奥切雷廷前线施加压力。也双方在前线还是在死战呢，谈判归谈判，战场上也没闲着，都是往死里揍啊。这个俄军采用进入小规模步兵小组推进的战术。乌国防部表示乌克兰计划在2026年生产超过700万架无人机。这个国防部新部长叫新官上任三把火给自己立了一个 KPI， 每个月要消灭5万名俄兵。他说无人技术已使得制造最深达20公里的打击区成为可能。下一个目标是通过对俄罗斯目标进行作战深度打击，将该区域就是死亡地带扩展到100公里。这份声明将无人机、防空和远程弹药列为乌克兰明年的关键优先事项。俄军已放弃赫尔松州奥列克西夫斯克岛上的阵地，残余的力量正在从赫尔松方向进行重组，将空降部队调往扎波罗热州的奥里西夫方向。兵力匮乏的俄军在填补防线的漏洞，实际上就说明在前线俄军已经出现了这种兵力空虚也就是他这个本来兵力是绝对优势，对吧？但现在这种优势很难保持了。拆东墙补西墙的操作改变不了俄军越打越惨的结局，每天伤亡都在1000人左右有的时候1400那根据这个乌克兰总参谋部的战报为削弱俄罗斯的进攻能力，乌克兰武装部队于昨日及1月28日凌晨对乌克兰临时被占领土地的俄罗斯境内的多处目标实施打击。在顿涅茨克州临时被占领土，乌军袭击了新亚历山大德里夫卡地区俄军人员集结点与无人机指挥点，同时打击了沙赫托沃格里夫卡地区的俄军人员集结地。那这个伤亡都是惨重乌军袭击了俄罗斯沃罗涅日州的霍利夫斯卡石油基地，目前已确认现场有油料起火，浓烟滚滚，袭击的损失仍在核实之中。卢甘斯克州临时被占领土叫夏涅万卡地区，俄军的弹药库也被摧毁。扎波罗热州临时被占领土古利埃波列地区的俄军人员集结点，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州临时被占领土别廖佐沃耶地区俄军营级指挥点被端掉乌军确认命中俄罗斯比尔格莱德州科洛季洛夫卡村的俄军人员集结点，俄军具体损失仍在核实统计之中。此前袭击俄罗斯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塔曼石油天然气油库的战果已更新，确认过火面积超过6200平方米，3座1万立方米油罐损失严重。这个乌克兰总参谋部说乌克兰武装部队将持续采取行动，系统性削弱俄军的进攻能力与战争经济潜力，迫使俄罗斯停止对乌克兰的武装侵略。那乌克兰第81空降机动旅表示俄军正在每日向谢列布良斯基森林区域以及西维尔斯克附近集结资源，以准备对德罗尼夫卡、普拉托尼夫卡和扎基特内发动进攻，并控制这些定居点。该旅称敌军在该战线的主要目标仍是控制北顿涅茨克和沿岸区域，并巩固对制高点的占领。该部队警告称，若俄军得逞，将能够打击乌军后方区域。也就是说，俄罗斯还是在想办法要进攻这个波克罗夫斯克。大家还记得2025年乌克兰的这个叫国家安全局那个马柳克搞的叫蛛网 2.0 行动那一次不是袭击了俄罗斯纵深地区的好几个机场的这个叫战略资产，对吧？给俄罗斯空军造成10几亿美元的损失，什么苏30、苏34、苏27，还有轰炸机，对吧？运输机安26，就是这个蛛网行动 2.0这个乌
乌克兰啊，现在把这个视频给放出来了，就是一架又一架的无人机啊，飞向这些价格昂贵的轰炸机、战斗机，直扑啊目标，四处起火。这个乌克兰人也可以啊，事情过去半年多了，把这视频放出来，免得刺激了俄罗斯人啊，给俄罗斯人一个心理缓冲。如果当时就拿出来，这个地保老人面子挂不住啊，保不齐要发什么疯，对吧？过了这么长时间再拿出来，这个地保老人气也消了。这个乌克兰人还是可以的啊，因为他所有的战略打击效果啊都有视频为证，这不像这个俄罗斯的这个指挥官，对吧？从绍伊古开始就在后面加个零，净干这事。2025年啊，乌克兰无人机部队已摧毁82万个敌方目标，其中包括装备、装甲车、坦克以及24万名俄军人员。所有战果均经无人机军团系统验证。每次打击后的奖励均经无人机视频确认，也就是乌克兰这边的战报啊，那都由视频为证，那数字相对来说那就可信度高得多。根据这个《纽约时报》报道啊，他说俄乌战争伤亡人数逼近200万。在近4年的战争中，俄乌两国总伤亡人数，当然包括死亡、受伤和失踪啊，已接近180万人，其中约120万人为俄罗斯军人，约60万人为乌克兰军人。俄罗斯军人伤亡是2战以来主要大国伤亡人数最多的一次。2025年，俄罗斯就有约41.5万人伤亡，平均每月3.5万人。这个是《纽约时报》报道的啊。那对这个战果啊，那就是乌克兰和俄罗斯的伤亡比是1比2，那这个对乌克兰来说压力还是有点大。俄罗斯是120万伤亡，乌克兰是60万伤亡。1月28日，俄罗斯卡卢加原大众汽车工厂发生大规模火灾，目前这里正在组装俄罗斯国产的这个汽车啊。根据媒体报道啊，火灾面积目前约4000平方米。这个到底是乌军无人机干的，还是他们自己的烟头干的，谁也不知道啊。到现在为止还没有人为此负责啊。乌克兰军队于1月27日凌晨摧毁了一部在克里米亚卡恰定居点附近的俄罗斯的叫道尔防空导弹系统，也价值不菲啊。乌克兰国家安全局阿尔法部队无人机再次对俄罗斯境内目标实施打击，在科斯特罗马州叫涅亚市，无人机击中俄罗斯国防部导弹炮兵总局第100兵工厂。根据这个卫星高分辨率影像资料显示啊，清晰显示了乌克兰1月6日对科斯特罗马州叫涅亚市第100兵工厂弹药库袭击后的现场情况。图像中可见至少3处仓库被完全摧毁。阿尔法部队无人机同时袭击了利佩茨克州叫斯特列茨基胡托拉村的叫赫尔孔石油产品仓库，引发大火。该油库此前负责向坦波夫州、沃罗涅日州以及利佩茨克州3个地区供应燃料。也就是啊，俄罗斯和乌克兰互相对能源基础设施的打击，那也是毫不犹豫啊，毫不客气，根本就没有收手的意思。我们再看看外交以及国际援助啊，波兰方面向基辅移交130台发电机，这些设备通过波兰温暖送基辅募捐活动等筹款购置，将于今日完成设备接入。该活动在10日内募集约180万美元。这是波兰的老百姓啊自发捐款，捐的钱然后去买了130台发电机，帮助乌克兰老百姓啊度过这个漫漫寒冬啊。阿塞拜疆媒体1月27日报道，阿塞拜疆已向乌克兰新运送一批电力设备作为人道主义援助。这批物资根据总统阿利耶夫的指示，由阿塞拜疆能源部提供，并从苏姆盖特技术员发出。这些设备主要是发电机啊。这个阿塞拜疆呢对乌克兰的援助那也是实打实的。无论是这个电力维护啊，这个输电设备维修，还有这个输电设备、发电机，阿塞拜疆没少送啊。德国将援助33座小型火力发电系统，明天到2台，一台可以为数万人供电，也就是一个大型的社区啊，只要放一台这个德国的小型火力发电系统就行了。这个波兰总统啊，纳沃斯基啊，他不是这个特朗普的这个粉丝吗？我看他现在对俄罗斯的态度啊，他本来是跟着特朗普后面亲俄的啊。那现在当了总统以后啊，好像这态度有所转变了啊，这真是叫不当家不知柴米油盐贵啊。这个纳瓦斯基他说啊，俄罗斯的本质没有改变，他继续对中欧和东欧构成威胁。尽管有人试图重启对俄重启政策，但现实并非如此，导弹仍在发射。无论我们谈论的是普京时代的俄罗斯、沙皇时代的俄罗斯，还是布尔什维克时代的俄罗斯，其行为
都未曾改变。他说，正因如此，我们必须持续应对来自俄罗斯的威胁。这个波兰人啊，现在越来越清醒了。波兰的前总统杜达那倒是顶着压力啊，一直在支持乌克兰。波兰总理啊，那是坚定的支持乌克兰的。那现在看这个新总统啊，慢慢的也回过味儿来了啊，知道他们的敌人呢是俄罗斯。所以根据两国天然气输送运营商的声明，乌克兰与波兰已达成协议，将提升从波兰向乌克兰输送天然气的输送能力。波兰的天然气公司啊，与乌克兰的天然气输送系统运营商已批准一项分阶段扩建计划，该计划将于2026年2月启动，预计到同年4月底，也就是今年的4月份啊，每日输送能力将从1530万立方米提高至1840万立方米。此项协议旨在确保乌克兰家庭、医院、学校及关键基础设施稳定供暖需求。你看啊，这个波兰对乌克兰的援助啊，对吧？这就是雪中送炭啊。现在这个时候给天然气管道扩容，这个波兰的外长啊，那也是不客气啊。波兰外长希科尔斯基在推特上批评马斯克，这个马斯克和波兰的外长希科尔斯基两个人恩怨啊由来已久，这个反正他们好几年前就吵过了，互相辱骂，对吧？马斯克说希科尔斯基是小人物嘛，不值得一聊，你跟我这个对话不够格，大概这意思吧。结果这个希科尔斯基啊在推特上批评马斯克说啊，嘿，大人物，对吧？你不说我小人物吗？那我就叫你大人物啊！你为什么不阻止俄罗斯人利用星链网络攻击乌克兰城市，靠战争罪行赚钱，可能会损害你的品牌形象？这个说的就是什么？不是乌克兰不是这个从俄罗斯啊攻击乌克兰的无人机这个残骸里面发现它有无人机是用了这个星链通讯嘛？而这个无人机专门打击什么呢？打击是高价值目标，什么爱国者导弹系统。你看啊，人家乌克兰人还没说啥，这个波兰的外长先骂开了，说马斯克啊，对吧？你靠战争罪行赚钱，你什么钱都赚，是个人吗？马斯克尖锐的回应道，说这个流着口水的白痴甚至都没有意识到星链是乌克兰军事通信的支柱。不是，两个人说的好像不是在一个点上啊。希格尔斯基说，你为什么俄罗斯人用了这个你的星链的这个通信这个终端？马斯克说这个星链啊是乌克兰现在的这个主要通讯支柱啊。也就是说啊，这个俄罗斯的无人机里面到底有没有装马斯克的这个星链终端，对吧？有没有在利用马斯克的星链网络攻击乌克兰？现在还是怎么说呢？叫待定，对吧？还不能确认。但是这个至少能看出波兰人的心态啊。那根据媒体报道啊，说德国预判俄罗斯可能在2年内对北约发动攻击，因此正在为未来2年俄罗斯可能对北约发动袭击做准备。实际上，这个乌克兰的这个情报总局局长布拉诺夫，对吧？早就说过，很多情报界人士都分析啊，认为这个普京很快就要发动对北约的攻击。实际上主要是波兰、波罗的海3国，甚至也可能是芬兰。如果现在啊，俄罗斯和乌克兰签订停火协议，那要不了2-3年一定会打。这个为什么呢？因为俄罗斯现在它是战争经济啊，这个机器一旦开动起来，它很难停下来，它没法停，它没有办法转向这个和平经济啊。你看啊，欧盟对它市场也是不开放，又不买它的天然气，也不买它的石油，那它卖给谁呢？这俄罗斯把那个大好的石油、天然气卖给2个印度啊，这俄罗斯是不甘心的，尤其是卖给东印度，它是100个不愿意，它是被逼的。也就是一旦停火，那俄罗斯国内的问题更多。所以我觉得啊，他可能准备个2年3年，马上就发动，要不是波兰，要不是波罗的海3国，要么就是芬兰。为什么呢？对吧？这刚才说的是经济原因啊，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反正你们这些国家你也不敢怎么地，我把你打了不也打了吗？打了最后不是停火吗？你还能怎么着？乌克兰不就打过了吗？又能怎么样？哎，你想想啊，北约到时候如果说只要美国不出兵，那俄罗斯要打北约的话，和打现在乌克兰不是一个道理吗？没什么太大区别啊，对吧？你还真指望着英国、法国、德国派兵，他就派出部队来，又能比乌克兰厉害多少呢？那个时候你说你再让乌克兰人上，你凭啥？你欧洲这些国家能凑齐80万、100万的军队吗？哪个国家凑啊？所以说啊，泽连斯基在这个达沃斯论坛上发火，这完全是有的放矢啊，核武器都不敢动，对吧？那不就是打常规战争吗？常规战争跟乌克兰打成这样，所以说说一千道一万啊，这一次一定要把俄罗斯拖垮，如果不把俄罗斯拖垮，那欧洲就等着战争吧。所以这个14个欧洲国家发表联合声明，警告俄罗斯及其所谓的影子船队油轮将无法继续在波罗的海自由通行。该声明由比利时、丹麦、爱沙尼亚、芬兰、
法国、德国、冰岛、拉脱维亚、立陶宛、荷兰、挪威、波兰、瑞典和英国共同签署。声明指出，从即日起，凡变更船旗、关闭应答器或缺乏必要证件的邮轮将被视为无国籍船只。完了，就是这回啊，波罗的海是正式封锁俄罗斯的影子舰队了。这个黑海啊，那是乌克兰的无人艇在等着呢，早就开始攻击了。波罗的海再给你一封锁，然后英吉利海峡那英国在封锁，直布罗陀海峡那是法国在封锁，你这完了吗？这俄罗斯的油还往哪儿卖啊？西班牙海事部门确认，一艘因运输俄罗斯石油而受到欧盟制裁的油轮正在西班牙救援船只的护送下前往摩洛哥丹杰尔地中海港。该部门未解释为何未扣押这艘名为凯里奥特泰德的油轮，西班牙国防部亦拒绝置评。官方通消息啊，说该油轮于1月22日发生发动机故障，在阿尔梅里亚地区阿德拉以南约33英里的国际水域失去动力漂流。此事引发欧盟针对俄罗斯石油运输制裁执行情况的质疑，也就是西班牙是不是想放水啊？拉脱维亚国防部长安德里斯斯普鲁兹与即将运往乌克兰的大批无人机合影。这个拉脱维亚不是搞了个无人机联盟吗？专门募集资金采购无人机送给乌克兰。这个国防部长在这个集装箱前面跟这个无人机合影，这马上就要送到乌克兰。1月28日，据报道，7国集团去年利用俄罗斯资产的收益向基辅提供了总额达379亿美元的贷款，占乌克兰预算外国融资的70%以上。2024年 G7 国家批准了利用被冻结俄罗斯资产的收益向乌克兰提供约500亿美元的贷款的方案。美国在2024年底率先拨付了10亿美元。但此后未有进一步动作。在此方案框架下，最大的资金提供方是欧盟，它已向乌克兰提供了211亿美元的信贷资金，其余资金则来自加拿大、英国和日本，也就是欧盟是第一大援助的剩下的是加拿大、英国和日本。当然呢，这个钱是俄罗斯资产的冻结的利息，实际上是不需要乌克兰还的。我们再看看这个法国现在很活跃1月28号，英国《每日电讯报》援引瑞典首相沃尔夫·克里斯特松的话说他说瑞典正与英国、法国展开初步谈判，商讨英法两国在瑞典境内部署核力量的相关事宜，且谈判一事已从英国首相斯塔默代表处得到证实。克里斯特松称目前我们正持续与法国、英国展开谈判，相关磋商尚未形成具体方案。法国的核武库归法国专属控制，但法国方面对于与其他国家就此展开讨论持开放态度。马克龙早就说了，对吧？马克龙是愿意为欧洲提供核保护伞，但是欧盟这些国家各打各的算盘，有人希望美国提供核保护伞，你比如德国，还有这个意大利，对吧？这就是他们各有各的想法，他愿意拜这个特朗普为大哥，愿意拜美国为大哥，但是不能拜法国为大哥。但是现在问题发生变化了，特朗普为了格陵兰岛跟欧盟，对吧，翻脸，跟加拿大也翻脸，这个特朗普现在这个做法让欧盟这些国家感到心寒，感到美国也不那么靠谱，所以说他们的政策就发生变化。现在老老实实的欧洲人还得靠欧洲人自己保护了，所以他们现在转头又找这个法国了。马克龙去年前年就说的吧，愿意提供核保护伞，英国也愿意。这个瑞典的首相说我们并非为了使用核武器，而是在那些有潜在威胁的国家拥有核武器的背景下，秉持理性的民主国家也应该获得核武器的使用渠道。实际上瑞典多虑了，瑞典完全有需要的话，有必要的话，他很快就能搞出核武器。根据乌克兰国防部长费多罗夫的说法法国准备向乌军提供新的援助。什么援助呢？幻影战斗机和法国的萨姆导弹和响尾蛇地对空导弹系统。根据乌克兰外交部长西比加的说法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已准备好同俄罗斯总统普京举行会晤。乌克兰总统西比加当天对乌克兰欧洲真理报说乌俄代表上周在俄罗斯、美国、乌克兰三方会谈期间举行了双边会谈。他表示乌俄谈判发生质变。西比加没有说明会谈更多细节，但强调谈判很复杂。什么叫乌俄谈判发生质变呢？这不太好理解这个外交政策杂志他是这么报道的他说
参照基准联合国安理会第1244号关于科索沃的决议，在形式上保持领土完整的前提下，对该地区实施国际托管。该决议曾规定引入国际行政机构和安全部队，撤出当地武装力量，并由联合国实施监督。若将类似逻辑应用于乌克兰，可能在顿巴斯西部地区部署国际维和部队，乌克兰军队可能后撤，俄罗斯军队则维持在现有阵地。顿巴斯和1991年边界内的乌克兰领土不被承认为俄罗斯联邦的一部分，建立国际管控的缓冲区，以降低平民面临的风险。什么意思呢？你看啊，就是按照目前的这个实际控制线，俄罗斯是不撤兵，继续在那儿站着，那乌克兰的军队往后撤，然后由国际维和部队在这儿建立一个缓冲区，你说这叫什么事啊？当然这个是外交政策啊，他推测分析的，把顿巴斯变成科索沃，可能达成这么一个停止战争的妥协方案。然后说泽连斯基啊准备会见普京，讨论领土和扎波罗热核电站问题。针对这个情况啊，特朗普是什么意思呢？他说乌克兰和俄罗斯之间正在发生非常好的事情，并表示乌克兰的事态发展非常好。就这个泽连斯基啊要跟普京会晤，直接谈这个。特朗普说啊，希望俄罗斯啊要重视，就这意思啊。不过这个西比加也说啊，他说乌克兰计划与美国签署一份包含20项内容的和平计划，而华盛顿将单独与俄罗斯签署一份文件。他表示啊，欧洲参与了和平进程和安全谈判，并指出这是安全保障一词首次被用于此类谈判。西比加表示啊，另一关键要素是外国军队的部署问题，部分欧洲合作伙伴已确认在得到美国支持的前提下愿意派遣部队。他还强调需建立威慑机制，使俄罗斯明确认知违反和平协议的后果，包括确保乌克兰在防空系统以及远程武器方面实现自给自足。俄罗斯方面的态度呢？俄罗斯总统助理啊说啊，特朗普建议俄罗斯考虑普京和泽连斯基举行会晤的可能性。乌沙科夫补充说啊，普京曾多次表示，如果泽连斯基准备好进行对话，可以访问莫斯科。乌沙科夫强调，普京与泽连斯基之间任何可能的接触都应致力于取得具体积极的成果。所以整个的看下来啊，给我的感觉啊，泽连斯基实际上是把这个锅啊，把这球踢给了普京，锅也甩给普京了，就是说我愿意跟普京直接会谈。那对特朗普来说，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对吧？这个破坏和平不是乌克兰，不是泽连斯基，对吧？我是积极配合，单刀赴会。而这个俄罗斯呢，这显然对吧，是不想谈。为什么呢？第一个，普京提了2个要求啊，你看他这一句话里面就2个要求。第一个要求就是要谈你泽连斯基到莫斯科来谈，你这不就是叫城下之盟吗？对吧？你应该去第三方国家谈，土耳其或者什么地方，或者哪怕是白俄罗斯吧，那好歹也是第三方国家。结果他说让你泽连斯基啊，你来这个莫斯科，你这不就是侮辱泽连斯基吗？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什么呢？说你来就是签协议的，就是具体的积极的成果就谈好了，咱们俩见面签字，不是咱们俩谈在这对吧对喷，就这个意思啊。那我想啊，泽连斯基为什么愿意呢？说白了就是对吧，我已经到了极致了，这个和平再成不了，那你特朗普不要怪乌克兰，不要怪泽连斯基，我们不是和平障碍一方。今天啊，也有媒体报道啊，说这个美国好像又要宣布啊退出俄乌这个叫斡旋或者叫调停，大概跟这些都有关系。实际上特朗普对吧，斡旋这个本身就是叫勉为其难，他解决不了。普京的胃口是越来越大，这个大家一定要想想，侵略者就是这样，吃到嘴里要，还没吃到嘴里他还要，对吧？当你们啊同意这个苛刻条件的时候，实际上他又要推翻这个，他要更多，也就是你要让一步，你后面就步步都要让。他不会因为你让一步，他满足了，不会的。如果普京容易满足，那2014年，对吧？抢占了克里米亚以后，他就不会再搞后面的动作。那克里米亚不就是俄罗斯一直就这么站着的吗？他不是的，他还得寸进尺，在顿涅茨克、卢甘斯克在搞事，搞事完了还不够，还发动特别军事行动，要占领整个乌克兰，也就是他就是得寸进尺。所以说啊，这个泽连斯基啊，这个叫以退为进，说白了就是不愿意得罪特朗普。我们总说啊，靠欧盟也可
可以，欧盟只要支持乌克兰，对吧，就能拖垮俄罗斯。但是啊，现实是欧盟它一方面正在努力，对吧，在支持乌克兰，一方面它自身啊问题重重，矛盾重重，想团结起来也不是什么一蹴而就。法国、德国、英国，他们既有联合起来的这种愿望，也有各自现实的这种利益计算。马克龙就反对啊，用欧盟的资金啊去购买欧盟之外的武器援助乌克兰。什么意思呢？我举例子啊，就是法国他就反对啊，你乌克兰从英国买武器，那英国它不是欧盟，这次欧盟给乌克兰不是900亿欧元吗？你说这样的话，那乌克兰这个战怎么打？所以北约秘书长马克就说了啊，他说离开了美国，你欧盟自己玩不转，就这意思啊，你武器都不够。那法国肯定也反对拿着900亿欧元去买美国的武器啊，肥水不流外人田。但是你欧盟自己的武器也不够啊，所以在这种背景下，你说泽连斯基能得罪特朗普吗？所以他还比较这个小心翼翼的维护和特朗普之间的这种脆弱的关系，不敢彻底得罪他。您得罪欧盟，不能得罪特朗普；您得罪君子，不能得罪小人，就这意思啊。所以这个就说明啊，我认为这个是泽连斯基啊不得已而为之，就是不想跟特朗普搞僵。泽连斯基一个人啊在斗普京和特朗普2个人，接下来怎么办？我们啊继续密切关注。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